约900年前，橘酿葛根粉就成为了后宫贵妃们的养肤贡品，传承至今仍然是一道养生佳品。用橘壳酿制，能更好的保鲜，且有淡淡的橘香味。把清香橘里的果肉掏空，清洗干净，晾干水分，放入小青豆定型。在古代，粮食产量很低，根本不足以养活一家人。但是山中有一种野葛，生长非常茂盛，根茎含有淀粉和丰富的营养。于是古人发现了原始的葛根粉制作技术，它的茎上含有丰富的纤维。早在新石器时期，葛就成为了我国重要的纺织原料的来源。